床怎么自己动了？别紧张，这是电动床的自动防打呼模式，只要侦测到打呼声，背部就会自动缓缓升起，调整到专属的止鼾角度，微微抬高背部，能减轻平躺时对横膈膜的负担，呼吸也会变得比较顺畅。呼吸顺畅了，打呼就会减少。想亲自体验电动床的魔力，欢迎来方菩提找我们。台中、彰化都有实体门市，现场试躺才能找到真正适合你的电动床。